金迪最深处有模糊的记忆吗？然而影无敌看到楚风这个状态，顿时眼前发黑。楚兄，你没事吧？影小小翻白眼看向他哥。你还问别人有没有事儿？我看应该问你自己。你看你成什么样子了？楚兄，别听小孩子乱说。影无敌说道，看向楚风。应小小觉得他哥没治了，到现在还不愿意接受现实呢。楚风略微迟疑后，他决定承认，因为早晚要面对现实，也就别糊弄这个最近以来对他好感度爆棚的小舅子了。对，我也是吴伦辉。影无敌捂着胸口踉跄倒退，喊心疼。他眼前发黑，差点一头扎倒在地上，对他来说太刺激了。应小小赶紧扶住他。啊，哥，你没事吧？他哥直接扑的一声喷了一口血，脸色煞白，盯着楚风。要做掉吗？欧阳黑天鹅小声问楚风。一边待着去。楚风将他扒拉到一边。这是真的吗？应无敌声音嘶哑，双目有点空洞。他真是接受不了，被他分外推崇的楚兄居然就是吴轮回。他差点大叫出声，这简直是一种天大的折磨。到头来他又回到原点，还要叫这个人姐夫。你想啊，你如果不是我小舅子，我会为你出气帮你出头吗？楚风到现在什么都不隐瞒了。燕无敌又一次开始吐血，身体摇摇欲坠，有点站不住。吴轮回，我跟你拼了！影无敌眼睛发红，就要扑过去。错，我不是吴轮回。啊！影无敌输的止步。楚风才是真神，吴轮回只是化名成的人物。还不是一样？我跟你拼了！你欺骗我的感情，到头来还是你这个小贼，绝不答应你娶我姐。远处袁世成、袁元看出不对劲儿，赶紧过来扶住应无敌，一副很关切的样子。应兄，你没事吧？脸怎么会这样苍白，没有一点血色？楚兄，他怎么了？楚风一脸异色。他听到吴轮回的消息有些激动。他就是吴轮回，气死我了！应无敌大叫。这一刻袁世成、袁元也跟活见鬼似的瞪大眼睛，随后影无敌就开始了狂化模式，红着眼睛，脸色由煞白迅速转黑，扑过去跟楚风拼命。他真的在呕血，难以承受这种残酷的真相。我说无敌小舅子，咱俩天生犯冲是怎么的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楚风反击，几巴掌下去就将应无敌给拍飞在一边，大口咳血。姐夫，你不要伤到我哥。没事，帮他拍出去体内的一些淤血，对他身体有好处。楚风答道，很快将这个小舅子揍得大口吐血。应无敌气到不行，在他看来这个妹妹真是没救了，彻底叛逃进敌营。同时他也想诅咒见鬼的体内有淤血，这分明是打击报复。楚风大魔头在名正言顺地教训他呢。袁世成、袁元都是一脸诡异之色，他们感觉相当劲爆，这肯定是爆炸性新闻。吴轮回就是楚风，大魔头就是吴轮回。至于紫鸾、袁魔、赵晴几人都早已傻眼，吴轮回与楚风是一个人，好乱呀。义薄云天轮回王，敦厚纯善楚魔王，这是一个人？哥，你掐我一下，不是陷入梦境了吧？圆圆带着笑意对他哥哥说完后，盯着楚风大魔头看个没完。然而很快他就笑不出来了，听到了欧阳锋的恶言恶语，建议楚风灭口。这俩得绑票，避免消息外泄，不行就剁了吧。别，我们保证什么都不说。
圆圆脸色僵硬，努力地露出笑容，他可不想死得太冤。身为星空下第十丽人，他一颦一笑都带着魅惑，明眸皓齿，相当的惊艳与动人。算了，都是熟人，怎么说剁就剁呢？即便非要下手卖了就是，打打杀杀太残酷。圆圆很无语，熟人你还想下手啊？袁世成也是一脸古怪之色，盯着楚风看个不停，太意外了，也非常震惊，同时他还无比同情硬无敌，这一次肯定是双倍打击，备受煎熬。最为关键的是，楚风成为大梦净土的女婿了，该道统知道他是吴轮回吗？同时吴轮回是亚仙族的女婿，该族肯定不知道他是楚风吧。袁世成、袁袁兄妹虽然被限制自由，跟在楚风身边，但内心是躁动的。得到的这些消息太惊人了，真要传到宇宙去，那肯定是一场大地震。他们有点兴奋，一个人同时成为大梦净土与亚仙族的女婿，这绝对要出大事儿。当真相揭开时，估计各方都要傻眼，有些人会气急败坏。楚兄，你这是要带我们去哪儿啊？袁世成问道。至于应无敌，已经没有办法开口说话，被楚风镇压，身不能动，口不能言，只能眼睛喷火，在那里瞪着楚风。去大梦净土成婚，你们兄妹去当伴郎伴娘好了。圆圆气鼓鼓的，没听说过亲兄妹当伴郎伴娘的。反对无效，一起上路。姐夫，你太不好了，你这样怎么对得起我姐？你连我哥也对不起，辜负了他的美好憧憬。不听这种话还好，一听这话，应无敌想以头撞墙。他感觉这是人生最黑暗的一天，心都在滴血，开始怀疑人生。知道真相的他眼泪差点掉下来。无敌，咱们间曾经共患难，有过命的交情，等你冷静后，我帮你恢复抑郁的记忆。楚风直接一直点在应小小的眉心，先帮他恢复记忆，至于小舅子先熬练一番吧。姐夫。果然应小小洞彻真相后，眼中带泪，越发的亲近了。而应无敌则脸色难看，黑如锅底，真想跟楚风大魔头拼命。楚风上路开启超级冲动后，称得上是硕仪，很快就回归了大梦净土，到了他们的山门前。这一次再来大梦净土，楚风的心境完全不一样，颇有些感慨，脸上浮现笑容，心情大好。至于大梦净土的弟子，在看到楚风的刹那，有些人第一时间转过头去，从心里来说最不愿意看到他。怎么没有出现意外？为何没有人半路截杀他？有人暗自咕哝，真恨不得楚风在半路上被人阻击。算了吧，他是通天冲动公司的超级贵宾，随时随地都能开启冲动，一个念头就能到达这里，谁能追得上啊？一些人哀叹，他们没有一点办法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个魔头再次走进大梦净土，而且要亲眼目睹他们的师妹秦洛伊女神要以身似魔。看到楚风这么快就赶到，大梦净土中的老怪物长出一口气，还真怕出现什么变故，万一楚风不来，那他们很下不来台。不过当看到应无敌也跟着时，他们神色有点不好看，毕竟之前吴龙回就是被亚仙族拐跑的，现在亚仙族的人又来，什么意思呢？应无敌嘴巴被封上了，如果能开口，他很想说，见鬼的楚风与吴龙回，亚仙族不稀罕，你们都带走吧，不用敌视。当然大梦净土也有部分老怪物露出异色，一直在怀疑楚风和吴龙回有莫大关联，现在正在仔细观察。楚风很谦逊，也很客气，不再像一个月前那么咄咄逼人，那时完全是打上门来，现在则很本分。
他询问婚礼事宜，聆听这些老怪物的各种建议等。大梦净土传承数十上百万年，历代圣女选道侣都是一件盛事，自然不能简单与随意，将遍邀宇宙各地的同道前来参加婚礼。不用多想，这将是一次盛大的婚礼，楚风想低调都不行了，大梦净土太讲究了。现在就要发请柬吗？已经开始发送，前十大星辰世界的人都要出席，前百强的星球也不会缺席。当提及请柬时，大梦净土一些老怪物心中很不是滋味，甚至是有些发堵。一年前他们拒绝了楚风，不给他发金色请柬，可是一年后却要亲自帮他发送大婚的请柬，这简直是让他们受不了。选择性的忽略还好，一旦较真，一旦认真去细想，大梦净土的老怪物们感觉脸皮发烧，心都在滴血。这真是越是细想越是心里难受啊。跟他们一直死磕的楚风大魔头，到了最后居然要娶他们的圣女秦洛因，这让他们不禁仰天长叹。好处巨大，可是这件事儿会让各地的进化大教怎么看？事实上宇宙各地现在已经宣沸，一片热议。大梦净土终于是向恶势力低头了，那个人贩子，那个大魔头即将成为大梦净土的女婿。当然也有站在楚风这一边的在感叹，楚风逆袭，一年前大梦净土对他爱搭不理，如今却选他为女婿，人生啊。尤其是提及当初大梦净土不给楚风金色请柬，而现在却在满宇宙帮他发送大婚请柬，许多人都神色古怪，露出笑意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大梦净土所在的星球进化者的数量暴涨，一下子变得无比热闹。宇宙星空各地的进化者有很多蜂拥而来，有接到请柬的，也有许多自主赶到的。一时间大梦净土的山门都要被踩裂了，宾客络绎不绝，各族的强者都有，不说万族来贺也差不多了，主要是大梦净土排位很高，影响力巨大，再加上楚风实力超绝，隐约间有年轻一代第一强者之势，各地宾客来的实在是太多了。终于有一个老怪物憋不住了，去问楚风，仙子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到底是不是无轮回？您看我像吗？楚风很平和，一点也不在意，因为各种请柬都发出去了，这个时候大梦净土还能翻脸不成吗？那名老妪点头，有点像。那我就是了。哐当一声，老妪倒退，将桌椅茶几都撞翻了，同时门外也有一些老怪物皆目瞪口呆，差点没咬破自己舌头，全都在踉跄倒退。老妪是真受不了，感觉简直像是被劈了，遭天打雷轰。看到他那种微笑，让人感觉不到愉悦，而是烦躁惊怒。无论房间中的老妪还是在外面偷听的老怪物，都捂着胸口，感觉心脏病要出来了，心中发堵，剧痛难忍。你房间中的老妪用手点指楚风，很想喷他满头唾沫星子，这小子太不要脸了，一提两面，坑蒙拐骗，想当两家女婿，事发后还这么镇定。相对而言，老妪那可真是不能淡定，撞翻茶几与桌椅，满身茶水，非常狼狈，他感觉心口都在疼。这一次大梦净土简直被这个魔头坑死了，他跟无轮回真是一个人。房间外
一个老怪物满脸通红，额头青筋直跳，被刺激的不行。别拦着我，本座要除魔为道。老王，你冷静一点，现在请柬都发出去了，全天下整片宇宙都知道我们大梦净土的圣女要成婚，你现在这样一闹算怎么回事？万一走漏风声，我大梦净土将会成为星海中的笑料啊。几个老怪物按住一个老头子，让他别乱来，还真怕惹出天大的风波。然后几个老头子破门而入，闯进宫殿中，看到楚风时，他们都在喘粗气，脸红脖子粗，身为名宿这个样子也确实罕见。魔头，骗子，沈贩子坑货，你太损了，你要害我大梦净土啊。一个老头子咆哮，因为他们担心有可能会跟亚仙族对上，双方抢一个女婿，到头来真要两女都嫁一人也太过分了，史无前例啊。他们这种排名超级靠前的道统，圣女从未有过与人同嫁的记录。楚风很淡定，这不是被你们逼的吗？我对大梦净土的神殿颇为向往，可你们对我爱答不理，拒绝给我发金色请柬后还冷嘲热讽，我也是一时意气之争，迫不得已才另想办法进净土，惭愧啊，年少轻狂不懂事，对不住了各位。这话说的让一群老怪物一时间骂也不是，打也不是，羞恼得不得了。想一想当初的事儿，他们羞臊烦躁，一再奚落楚风，对他相当的轻慢，扬言要封堵他的晋级之路，结果到头来了赔了夫人又折兵，当真是让他们恼羞成怒，真恨不得狠削楚风。可是如今已是既成事实，难道还要向全宇宙澄清说选的道侣不是楚风？这不现实啊。如今宾客络绎不绝，全都登门了，而且还都是贵客，真发生这种事儿，大梦净土就没脸了，会成为宇宙中的笑料。现在这些老怪物发现自己造成的这种苦果，貌似含泪也得向下吞。然而看到楚风这么镇定，他们气就不打一处来，这个魔头恶霸人贩子坑人的骗子忒不是东西。前辈，我可没骗人，我就是楚风，你们选的也是楚风。楚风开口提醒他们原本就是真实身份。保密，这件事儿不能泄露。一位老妪叮嘱，因为他们怕亚仙族大闹婚礼，不管怎么说，以后头疼的事儿以后再说，现在先不管了。所以啊，几位前辈，应无敌圆圆圆事成就交给你们了，他们知道真相，你们想办法让他们安分点。这些老怪物闻言顿时牙疼，从现在开始就要开始给他擦屁股了吗？我想见见洛音。楚风微笑，现在呢一看他这种微笑，一群人就发毛，别人微笑很灿烂，他一笑保准出事儿。不行，婚前要避嫌。然后一群人就走了，急匆匆的，甚至有点狼狈，因为至今他们还是有点担心，怕秦洛因有孕的事儿东窗事发。算了，这个魔头坑了我们一把，现在算是公平了，洛因的事儿就瞒着他，现在也没有愧疚之心了。嗯，有道理，楚魔头任你能折腾，到头来也要被蒙在鼓里，一报还一报。这些老怪物想到这些，心里平衡了不少，连身子骨都轻灵了，脚步都轻快了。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八神体熏托他儿子是不是也有古怪？以前跟吴轮回关系莫逆，现在跟楚风，去问问他。然后这些人去而复返，询问楚风所谓的霸神体欧也是真身吗？应该无误吧。哦，忘记告诉你们了，他跟我一样，一不小心就化名进来了。
不过我感觉他可能真跟君陀有血缘关系。楚风很不厚道地说道。大梦净土的人没听到后半句，就记住了前半句，太窝火了，心都在滴血，最后是又被扎心了一次。除了一个楚风，还有一只神兽也跟着混进来了。他们大梦净土的防御措施太差劲，跟骰子似的恼火。然后他们掉头就走，感觉很受伤。接下来的两天，宾客越来越多，幸亏大梦净土足够大，这才能够容纳上万进化种族的客人来访，换一个小门派根本没有办法安排。在此期间，楚风一点也没闲着，带着欧阳锋、紫鸾、元魔、赵晴四处走动。事实上，他是在帮大梦净土布置场域呢。当然，大梦净土没当一回事儿，不认为他的场域造诣可以触及圣级领域。事实上是，楚风就是要干一件大事儿，他担心婚礼上出意外。他可不相信全宇宙的圣人都离开了，肯定有人留下。不说其他地方，就是大梦净土内部就有两尊，而上一次去香象族也感应到一位老圣人。大梦净土内灵山一座座，此气蒸腾，景色真美丽。紫鸾一副很开心的样子，大眼发光，脚步轻盈，简直是在游山玩水。被楚风一顿呵斥，他立刻乖乖地帮助布置场域，去理一些重要的深磁石。楚风做好了各种准备，最起码也要将现有的大型场域都掌控到手，然后再补充与布置上自己的手段。最好没有人来惹事，这种关头来恶心人，那肯定是不死不休的，我不介意屠胜。听着他这么杀气腾腾的话语，就是欧阳锋都吃了一惊。这兄弟要干一片大的，注定要惊心动魄呀。紫鸾小声咕哝：哎呀，又要坑人，打打杀杀。去挖坑，埋神磁石。哼。他顿时扭着小蛮腰，扬着小下巴，甩给他一个后脑勺，袅袅挪挪而去。终于婚礼日到了，来的宾客都差不多了，身份最尊贵的一些人压轴赶到，楚风也开始跟着来迎客，一场盛大婚礼即将开始。大梦净土一群老怪物比楚风还紧张，生怕出意外闹出笑话。这几天的时间，他们一直在帮楚风擦屁股，大肆的宣传敦厚纯善楚魔王，争取将他的黑污点洗尽，不遗余力。这位长老如今再次来了，脸色不是多好看。毕竟阎罗至今还没动静呢，跟死人没什么区别。不过既然接到请柬，而且大梦净土真心排名不低，强大的时候能排到第11位，仅次于前十大，所以师族在这种大喜的场合也不好太过无礼。见过前辈。楚风带着微笑对他见礼。年轻人不错，比之乌轮回那小崽子强多了。严青点头，一副死人脸，皮笑肉不笑。乌轮回也不错，义薄云天，正气凛然，我对他的修为与人品一直很佩服，跟他也算是不打不相识。楚风是脸不红心不跳的称赞。旁边应小小、圆圆、紫鸾等人都翻白眼，就是欧阳锋都很想说你太不要脸了，有这么夸自己的吗？至于应无敌都不想拿正眼看他，而袁世成则很无语，保持低调。哼，无轮回他算什么东西？严青很不忿。老家伙，你怎么说话呢？雅仙族的长老来了，而且是足足有五位长老同行，非常的给大梦净土面子。听到严青的话语相当不满，一致盯上他。
亚仙族太强势，除了略微忌惮道族、佛族外，遇上谁都不怵，可以碾压过去。毕竟宇宙前三的排名不是说说而已。燕青很想说些什么，但是看到对方五人站在一起，立刻低头，真叫板的话必然吃大亏，当面埋汰别人女婿肯定被打。亚仙族一位长老带着很浓的笑意，用手拍了拍楚风的肩头：楚风小兄弟，你很不错。前辈看人的眼光也不错，无轮回人中之龙，百代难得一遇的绝世奇才，我对他印象极佳，虽然曾经交手，但是惺惺相惜，我想我们必然会成为最好的朋友。旁边别说应小小、圆圆以及被制住的应无敌等人，就连欧阳锋这么厚脸皮的人都忍不住起了一层鸡皮疙瘩，就是很怕楚风的紫鸾都在翻白眼，很想说出一句话，什么呢？还要脸吗？仙侄，你真是很不错，我相信你和无轮回会成为知己，未来是属于你们的。义薄云天轮回王，敦厚纯善楚神王。毫无疑问，雅仙族的长老非常高兴，自己族中选中的女婿被一个富有盛名的大魔头这么称赞，自然让他们心中很畅快。至于他说楚风敦厚纯善，那完全就是昧着良心了。不过这种场合下，为了给大梦净土面子，也给楚风大魔头面子而已，相互抬举。可是周围的许多宾客都觉得无语，楚风大魔头还真想被洗白不成吗？这种宇宙前十的强族都帮忙赞誉，佛族贵客苦能大师到，有人高声喊道，众人动容，五百年前这位苦能可是天纵奇才，打遍宇宙同代人还有对手数一数二，奈何他苦苦闭关，一直无法突破到亚圣层次，而且被古祖级人物认定他由于某种原因今生都可能无缘圣级领域，殊为可惜。但是在今生领域中，这可是一位绝世人物，佛祖也很给面子，来了三位长老带着重礼，有不少弟子随同而来，其中就包括该族的佛子世红，他的精神状态居然不错，这让许多人都倒吸冷气。佛祖底蕴太深厚，一个月以前世红还一副痴儿的样子，现在居然恢复，不用多想，佛祖有灵魂大药，帮助世红修复了损耗的魂光，让他重新崛起。楚风在大梦净土几位长老的带领下上前见礼，很客气：见过佛族各位前辈。不错，当真是人族英杰，神华内敛，筋骨如龙，血气如海，一旦爆发，上可击九天，下可撼幽冥，未来的成就不可限量。这给予的评价非常高，给足了大梦净土与楚风面子。楚风谦虚而有礼：前辈过誉了，这应该是世红佛子吧，一观之下犹若真佛转世，神圣气息扑面，风采过人，魂光纯净，不愧为佛族翘楚，未来注定要成就一尊大佛。佛族三位长老都带着笑意对楚风点头。世红看着楚风露出异色：佛讲缘分，不知道为何我与楚风兄一见如故，感觉特别熟悉。欧阳锋在旁边撇嘴，很想说：那你自然觉得熟悉，你曾经被他狠狠修理过，潜意识太深刻了。楚风也点头：我也是，所以我与世红兄必然会成为知己，今日真是相见恨晚。他巴拉巴拉一顿说，让佛族众人心情都不错，对楚风好感度增强一大截。
事实上，佛祖与地球原本也无恩怨，周围许多人都很失望，还想看佛祖跟楚大魔头是否出现不快呢，没有想到双方谈得这么融洽。传言果然不妥，我观楚风小友一身灵性，拥有佛韵，哪里有什么魔头气质，是人非我恶我，任他评说，小友心境惊人，果然非凡。佛祖一位长老叹道，我也觉得自身有佛性，我一度怀疑我或许是佛祖大能转世。楚风脸不红心不跳的回应，真不要脸呐！应无敌很想诅咒。事实上，周围一群人看到楚风大魔头与佛祖这么交好，也都很无语。苦能点头，好好好，以后小友可以多跟世宏亲近，谈法论道。是魔族贵客驾到，妖族贵客驾到，天神族道族。就这么片刻间，前十大都来了。天神族虽然坠落下前十大，但是也压轴赶到。他们恼恨无比，对楚风抱有深深的敌意，同时还将大梦净土恨上了。让一让，让一让，你们这排名250多位的宾客怎么占据前十大的位置，没有看到真正的前十大来了吗？大黑牛、黄牛、老驴等人来了，这是地球楚风的亲友团，包括他父母也来了，被大梦净土兴师动众的接来，很是礼遇。感觉到天神族的敌视，大黑牛自然不客气，直接将他们的弟子扒拉到一边，占据前十大的特殊位置。看到没，我把妖祖之鼎给背来了，你们敢在这婚礼上闹事儿，回去我就去将天神星给砸了，洗劫干净。大黑牛威胁，穿着黑西服，戴着大墨镜，叼着胡萝卜那么粗的雪茄，万年不变的造型。事实上，当众多宾客注意到这边时，都有些发晕。以大黑牛为首，后面的周全、老驴、东北虎、敖王等人全都一个造型，都是这种黑老大的打扮，连楚风都略感羞愧。这群兄弟真是个性十足，幸亏没给他父母这样装扮。楚风的父母被请到最重要的位置，各种繁琐的仪式过后，直接开始婚礼最重要的环节，要拜天地。秦洛因美的不真实，已经被请出来了。光彩云蒸霞蔚，景色煞是美丽，尤其是今日圣女大婚之际，宾客如潮，各位贵客的到来让净土分外重视，开放了许多在平日都不允许踏足的重地，所有人都称奇，有的地带景色秀美，有的区域则非常壮丽，比如天空中漂浮的岛屿景色如画，青松翠柏成片，白雾飘渺，宛若仙境。此外还有数千米的金色瀑布在从高耸入云的大月上垂落下来，那声音如同雷霆，震耳欲聋，且交织着秩序符号。这是有名的金色大雷音爆，惹得佛族的人都惊叹，流连于此不愿离开，因为这种玄异的宝地跟他们的大雷音呼吸法隐约间共鸣，让他们心有所悟。平日此地对外不开放，是净土中老怪物的闭关地。婚礼举行地非常开阔，因为宾客太多，选择了大梦净土中一处景色美丽而又壮阔的地带，足以容纳所有进化者。各位同道，欢迎来到大梦净土，今天不仅是我族圣女的大婚之日，其实也是想与各位同道小聚一番。大梦净土中一位老者开口，站在高台上
鹤发童颜，仙风道骨，简单而直接的一番致辞后，举起透亮的酒杯向所有人敬酒。顿时有人祝贺，恭喜大梦净土收得佳婿，楚风，楚神王神功了得，当世之中能与之争锋的同辈人难以寻出一个，颇有横推一代人之势，了不得了不得呀。金洛一女娃，国色天香，燕京星空，而楚风天赋超绝，可力敌压剩下所有人，未来未必不能压制诸天，两人可谓是珠联璧合，天生的一对儿。一大群人恭贺，送上祝福语，哪怕是失足在这种场合下也没有添乱。该族长老严青同样是不痛不痒地说了一些祝福语，并送上价值不菲的礼物。这里气氛一片祥和，楚风来了，穿上大梦星球特有的服饰，非常的精神，气宇轩昂，可谓英姿勃发，正是黄金岁月，风华正茂时。秦洛伊袅挪而至，身段非常的高挑，站在这里亭亭玉立。他小蛮腰纤细，双腿修长笔直，比许多男子都要高上一些，整个人婀娜挺秀，面孔莹白，称得上绝美，挑不出一点瑕疵，大眼灵动，红唇鲜艳，光彩点点。她落落大方，女神范儿十足，任黑血平台、元兽平台的人进行拍摄，保持着迷人的微笑。今天大梦净土特别允许宇宙中一些平台进来，只要遵守规矩就可以全程跟拍。此外，伴郎应无敌、袁世成都是名人，也都很英俊，是非常的吸眼球。至于伴娘团也相当的华丽，比如圆圆银发小萝莉、紫鸾、朱雀仙子，惊艳四方美丽的黄眼。这一刻宇宙各地一片轰动，不知道有多少人在观看直播，因为这场婚礼太盛大，早已宣扬出去。一时间许多年轻人叹气，在诅咒，也在热议，各种说法都有。秦洛因人气太高，拥趸无数，现在见到她要嫁人，成为别人的新娘，许多青年自然很不甘心，心中发闷。本是一代女神，却要嫁给一个魔头，这个世道真是没治了。所以啊，老好人做不得，想要出人头地，还是去成魔吧。说什么呢？你这是嫉妒？楚风所谓的魔头名声，还不是因为击败各族圣子所致？说到底，他还没有干过伤天害理的事儿，现在是楚神王。星空中也有楚风的支持者为他而鸣不平，觉得那些人不应该坏他的名声。我喜欢的女神嫁人了，从此以后我决定办青灯古佛3天，然后去周游世界，体验滚滚红尘，彻底放开。滚，你这个花道魔头，什么体验红尘，该将你进猪笼。不管怎么说，楚风迎娶秦洛因都已成为焦点话题，无数人在议论，在观看直播，各种声音都有，有称赞的，有伤心的，有诅咒的，也有不忿的。此刻大梦净土中婚礼正在进行，一拜天地，这是大礼，哪怕楚魔头有事没事就数落老天，现在也得拜，毫无办法。昆仑的一群大妖也很正经，都在观礼，注视着这对新人，皆很严肃，警戒四周，怕有人捣乱。少女西也来了，在远处翻白眼看着楚风，一副气鼓鼓的样子。她撑着一柄精美的伞，看似在遮挡太阳，但其实了解内情的昆仑大妖都知道，这是天道伞，能轰杀圣人，也是在帮她警戒呢。老驴呲着大板牙上前，西仙子啊，其实楚风也是迫不得已，一切都是被动的。你想啊，孩子都有了，毕竟是他的后人，
能眼睁睁地看着刚一生下来就没父亲吗？尽管是被动有孩子，可作为一个负责的男人，必须得有担当啊。少女西神色不善，盯着老驴。你什么意思？跟我说这些做什么？我这不是怕你一时想不开吗？会，你怎么拿天道伞对准我？西呀，不要这样，会出驴命的。你给我换个称呼，浑身鸡皮疙瘩掉了一地。少女西本来就不爽呢，听到他直接称呼西，感觉受不了，如同几条毛毛虫在身上爬，直接追杀他。老驴是转身就跑，将大黑牛拉过来顶包。二拜高堂，楚风的父母坐在上面，带着和蔼与高兴的笑容。事实上，两人都有点晕。原本还是在地球上呢，结果一天内来到星空的另一端，来看儿子娶了一个外星媳妇儿。不过总的来说，他们倒也满意，早就盼着楚风成家，催促这件事儿已久，想不到今天成真。这外星媳妇不错啊。两个人对视，很高兴与开心，夫妻对拜。最后关头来临，楚风与秦洛音对拜时，各方宾客都在观礼。银发小萝莉当场撅起嘴巴，少女西则掂量手中的天道伞，看得老驴心惊肉跳。至于应无敌，那可是脸如黑锅底。哎，快看快看，你们发现了吧？伴郎中那个应无敌脸色那叫一个黑啊！我猜测他肯定暗恋秦洛音女神，结果发现他现在嫁人，无可奈何跑来当伴郎，心中是大悲，脸色漆黑。这并不是现场的议论，而是星空中所有观看直播人的讨论声，结果引发热议。哥，你快看一些平台的热议榜，你直接上榜了，都说你暗恋秦洛音女神，心中悲苦。应小小提醒他哥，这一刻应无敌简直炸毛，这黑锅都能背上。他承认以前有过一些想法，但是那也只是限于从前，现在早死心了。他脸色发黑，只是单纯的看楚风不爽而已。难道这个家伙在这里娶了秦洛音后，还要跑到雅仙族去娶他姐吗？当想到这一切，他心中百爪挠心，真是恨不得立刻镇压这个大魔头。然而偏偏他现在被镇压了，行动不便，像是个木头人站在这里当伴郎，结果更像人们议论的那样了，说他心中悲痛，心如死灰。快看，石魔族太子袁世成的笑容也有点僵硬，这分明也是喜欢秦洛音女神，他也在当伴郎，可悲可叹呀。这种天骄人物也不能得偿所愿，被楚风大魔头横刀夺爱，呜呼哀哉。原来并非我的无可奈何，还有同病相怜之人。袁世成听到这种话语后，跟吃了一个死耗子一样难受，脸色发僵。啊，躺着也中枪啊，说应无敌也就罢了，为什么将他也扯进来呢？哎，你们看到了吗？宇宙中排名第十的丽人圆圆公主脸色也不是多好哈。我明白了，她喜欢楚风大魔头，结果看她娶到的人不是她，心中不平，跑来当伴娘，想跟新娘比娇艳，让楚风难以忘记她。圆圆无比很想诅咒，怎么她也中枪了、啊，成为楚风的暗恋者。他之所以这样，是因为被设下禁制，行动不便，所以不开心。然后他越听越是脸黑，简直要抓狂了。第1155集，大梦净土很谨慎，怕他们几个知道内情的人捣乱，严加防御，给他们种下了禁制，皆行动不便。想不到啊，性感妖娆的魔女圆圆公主居然喜欢楚风大魔头。这很正常啊，圆圆来自始魔族，喜欢大魔头再正常不过了。星海中的议论让圆圆想打人，额头浮现很多黑线，感觉太可耻了。她居然被拉下水，成为楚风大魔头的暗恋者，
给他打上标签，偏偏现在难以反驳，会越描越黑。看到了吧，圆圆公主脸色难看，都发黑了，这暗恋的好深呐。夫妻对拜完毕，李成自此之后一对新人算是走到一起，至此大婚还算圆满。然后就是各种敬酒环节，这里越发的热闹与放得开了。楚风偷闲走到大黑牛黄牛他们身边，幺幺呢？他现在哪儿？我去！欧阳峰震惊了，你这是撩幺幺之心到现在都还没死呢，大婚之日还想起他？老驴大黑牛也都盯着他，那表情真是无语了，看着他相当的佩服，这简直是死了都要撩，成他心中的执念了吧。楚风低声呵斥，想什么呢？黄牛都在翻白眼，那你问幺幺做甚？他不是没来吗？很久不见，甚是想念，在这种场合自然希望他也能出席。难道他是因此而生气？哎，这岂不是说……楚风一脸荡漾之色，还说没贼心，切！一群大妖虚他，涕泪成流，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泪下。我怎么这样被动？你们都别说了，从此之后，唯余独闯。自今日起，转一成圣，呜呼哀哉！停！不信你一套我们。东北虎拍了拍他肩头，别伤心了。幺幺去闭关，早就消失了，根本不知道你的事儿，连我们都不知道他现在去了哪儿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失陪了，需要将新娘送进洞房，我去看一看。哪里需要你去送啊？有专门人护送，你这是等不及了吧？一会儿才轮到你去。哎，别走啊，你这个重色轻友的家伙。西西，好久不见，我对你甚是想念。半路上看到少女溪掂量天道伞拦路，楚风心中发毛，连忙套近乎。真肉麻，浑身都是鸡皮疙瘩。切，我对你不屑一顾，快走吧你。少女溪张开红润的小嘴时略带酒香，一副嫌弃他的样子。楚风立刻闪人向后方的洞房而去。楚风绕过少女溪，可还没能走了，一群人纷纷上前拦住去路，以各种青年俊杰为主，都要跟他拼酒，而且都明言不准动用修为化解。他真是有些牙疼，看这些青年的架势，完全将他当成阶级敌人了。看他娶了星空下第六美人不爽，想将他灌个酩酊大醉。毫无疑问，这些都是各族的最强天才，不然也没资格出席并走到楚风跟前，一般的人早就被拦住了。其中不乏被他卖过的圣子与神女，同仇敌忾，脸上带着笑，手中的夜光杯是千年陈酿液，甚至有万年王酒，这种酒浆早已成果冻状，当中蕴含着特殊的成分，不单是酒那么简单，连雅圣都可能会放倒。楚风想早点去洞房的愿望成空，一群年轻人取笑他，说这么着急做什么？难道还怕别人抢了新娘？同时他们强调一会儿保证一起去闹洞房。楚风闻言看了看四周，发现一群老怪物都在看着这边，皆笑眯眯的，如果没有这群老家伙在场，若非众目睽睽之下，他绝对会挥动闪电拳将一群人都撂倒。掺什么乱呢？没听说过春宵一刻值千金吗？你们赔得起吗？然后他陷入苦战中，许多人提着海碗跟他拼酒，一群人监督，不允许用能量炼化掉。欺负前十大没人吗？过来，天马圣子，你忘记老牛了吗？你忘记东海大船上的拍卖会了吗？某家在此。大黑牛来了，上前解围。他梳着锃亮的大背头，叼着雪茄，
扔掉黑墨镜，提着一坛千年陈酿，搂住天马圣子的脖子，同时拽住另外几人不撒手，要求拼酒。不拼，不给老牛面子，想让我当众将和你们在一起的三天两夜的故事讲出来吗？大黑牛瞪眼。天马圣子几人急了，我说牛魔王，大老黑，你可别乱说话，你不能自污，我们跟你有什么三天两夜，大家都是男人。这几人对大黑牛并不陌生，当年拍卖时，这头大黑牛充当过拍卖师，也负责过讲解，彼此都很了解。大黑牛晃动一对硕大的粗糙犄角，宛若能捅破天地，相当的粗犷。谁说我对男人没兴趣的？哎呀，我操！大爷，牛大哥，你闭嘴，赶紧别说了，我们服气了，不找楚风拼酒了。没见过你这样不讲究的人，你不要命是我们还要呢。天马圣子等人吓坏了，还真怕他乱说。另一边，东北虎直接拦住一头金狼，还有一只九命猫，一边拼酒，一边对那猫族圣女示好。上一次太匆匆，我居然没有发现，我虎族的亲戚中有这等国色天香的丽人。失敬，失敬。今日一见，宛若见到皎洁明月冉冉升起，一时间整片净土都因圣女而明亮起来。东北虎一边打着酒嗝，一边当众跟猫族圣女套近乎，当然也不忘记用他那条大粗胳膊搂住金狼圣子的脖子，不让他去跟楚风拼酒与捣乱。九命猫族的圣女笑容妩媚，倒也应付得体，但是金狼却满肚子怨念，很想说，你泡妞搂着我作甚呢？如果不是忌惮楚魔王，还有在旁虎视眈眈盯着他的霸身体，他非跟东北虎打起来不可。儿啊儿啊，各位，我是吕飞扬，出生前十大地球江南水乡书香门第世家，平日喜好诗书，最爱文采风流。然后他就在这里开始吹牛，用宇宙语翻译地球的唐诗宋词，又去吟诵离骚，各种装文雅，以名士自居。可惜他呲着一嘴的大白牙，还支楞着一对长耳朵，实在是有点影响市容，但总的来说还是很有效的。他能吹牛，在文采风流之际，还在吹自己进过真龙巢穴，掏过龙胆。地球上的名山大川，在复苏时，上古的各种神禽卵、神兽幼崽都在开始出现。余生平最得意之作，就是在泰山掏了一颗鲲鹏蛋，孵化出一只欧阳凤，成为我的战宠。凭此神禽后代，无需我出手，已经傲视宇宙这一代。老驴酒喝多了，毕竟拦住六七名天才，什么话都敢说，结果很快就悲剧了。因为欧阳锋就站在他背后，目光都能杀人了，最后揪住他一双大长耳朵。爷爷也是神兽，霸神体，我看不惯你，来来来，让本王教育你一下，如何做到真名士自风流。片刻后，老驴鼻青脸肿，酒醒了一大半。昆仑一群大妖都已经冲过来帮楚风解围，总算是让他挣脱出人群。然而之前有些矜持的圣女神女出动了，开始对他发难，有人是故意起哄，也有人是针对他恨得摸牙。当年这家伙一点也不怜香惜玉，直接将他们该镇压的镇压，该卖的卖，太可恶了。其中还有不久前被护送回家的人，比如香香圣女，挥动一尺粗的金色大胳膊，低下磨盘那么大的头，裂开血盆大口，露出两根一丈多长的雪白獠牙，要跟他拼酒。你是不是想用三天两夜来威胁人家？你说嘛，没关系的，我不怕，
我喜欢。香香神女妩媚一笑，血盆大口中塞进去两个人都不成问题。楚风发晕，他很想诅咒，谁他妈说的各族圣女都容貌绝佳，风采过人，他差点被吓死了都。上次香香族圣女是本体，这次是人身，想不到是这么的磅礴，让他感觉承受不起这种艳遇呀。罕见的丽人，莺莺夜夜，这是合谋好了，要给楚风好看，一起围拢上来，抱胳膊的，扯衣服的，摸他脸的，这是赤裸裸的调戏，同时不忘记灌他酒。比如黑蛇圣女缠绕在他身上，喊着要跟他喝交杯酒，苏菲圣女故意对他送秋波，红唇鲜艳，吐气如兰，诱惑他多喝酒。谁怕谁啊，你们可都是圣女，神圣光环加身，代表着一族的圣洁，这样阻击我，别怪我不客气啊。楚风说道，丝毫不怵，有什么大不了的。很快他脸上就收获了几道鲜红的唇印，他记得有苏菲的，有穆玄的，还有几名容貌超尘脱俗的，不乏一位在星空中排名十几的绝色丽人。倚仗人多，这群圣女都喝了一些酒，也是受起哄的影响，都在调戏楚风，因此有些人略显放肆。不过当楚风看到香象族的圣女张开血盆大口亲来时，顿时毛骨悚然，对这位圣女他真犯怵，果断争夺温柔乡，吓得他落荒而逃。同时他立刻明白这群圣女在报复他，故意麻痹他，然后准备给他来个惊喜。楚神王，别走啊，你要是敢逃走，我们一定追进洞房，让你与秦洛伊女神干坐一宿，比闹洞房还严重。一群人呼喝，然后楚风止步，因为他看到不远处的小舅子正在幸灾乐祸呢，他顿时恨得牙根痒痒，同时果断出手，将行动不便的硬无敌给拉过来，直接丢给象族与恶龙族的圣女，并且他开口补充，今晚无敌兄闷闷不乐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你们好好陪他啊，谁如果将来能嫁给亚仙族，得送我这个媒人一个大红包，立刻行动起来吧，别怪没机会，我给你们创造了。我去，远处袁世成看到这一幕目瞪口呆，替影无敌默哀，他这个姐夫太损了，拿他当挡箭牌也就算了，还配上这么一段话，岂不是让部分圣女疯狂？毕竟亚仙族那可是宇宙前三的种族，影无敌未来注定要掌控该族，会成为宇宙权势最大的人之一。最为关键的是，此刻的影无敌体内有禁制，行动不便。果然香象族的圣女和恶龙族的圣女都很开心，对楚风嫣然一笑，但一点也不倾城，那血盆大口差点将硬无敌给吞进去。硬无敌眼前发黑，他大爷的，脊椎骨都在冒寒气啊，心中将楚风诅咒了100遍，不断大骂，可是现在有口难言。其他圣女看到硬无敌居然不反抗，顿时露出异彩，自然认为比香象族与恶龙族的圣女漂亮10倍不止，香风席卷，一起拥上去。当然这么豪放的圣女，那肯定都是很粗犷的种族，比如饕餮族、黄金吼族等等，一般矜持的圣女还不至于这样争强。显而易见，这些族的圣女强大归强大，但是啊，单以容貌而论，相当的不符合硬无敌的审美标准，他气得想活吃掉楚风。他认为这是赤裸裸的报复，这个大魔头很记仇，在收拾他呢。远处亚仙族的长老看到后略感惊讶，然后不断点头，无敌总算是长大了，为了家族利益考虑，居然主动开始选择强大种族的圣女示好，不再计较外在容貌，是个好孩子。
这些长老主要是喝了千年陈酿后又去饮了一点万年王酒，这种酒浆连亚圣都能给撂倒，更遑论是他，有点醉眼朦胧。应无敌听到这种话真想砍人，看到身边的一群莺莺燕燕，当然这个莺莺燕燕是带着括号的，他感觉人生真是寂寞如雪，好悲凉，因为他一点也兴奋不起来呀。此外将楚风重新诅咒了500遍，真想同他拼命。他妹妹应小小正一个人撅着嘴巴狂吃东西呢，银发小萝莉在生闷气，一点也没有救他的念头，让应无敌气到不行。而此时的正主楚风将应无敌丢在这里后，居然跟没事人似的将他给遗忘了，施施然在这里迈步准备去洞房，相当的悠闲。显然楚风低估了一群有心机貌美如花的圣女的任性，一些人很冷静，一直在盯着他，又涌过来了，在他的衣领子上后脖颈上留下鲜红的唇印，这是在上眼药呢，准备让这些罪证暴露在秦洛因眼前，让楚风好看。楚风不怵，敢亲过来的一点不怕，遇上生猛的他则再次躲闪，然后他就盯上了袁世成，快速冲了过去。因为银熊族的圣女在追楚风，此外还有黑犀族的圣女，那是一个比一个凶猛，膀大腰圆，太威武了。楚风兄，你抓我做什么？袁世成毛骨悚然，接着他就头皮发麻了。楚风将他扔给了银熊族与黑犀族的圣女，一个雪白如玉，但体魄实在是太庞大了，另一个则可以称之为黑珍珠，周身黑得发亮，这绝对跟袁世成审美观相冲。尤其是被黑珍珠抱在身边后，他差点大叫出来，承受不起，无福消受。他也行动不便，但好在还能喊上几声。喊什么呢？当然是救命啊。然后就没有然后了，一些圣女对他很感兴趣，纠缠上来，很快被淹没。各位快看直播啊，有人偷拍到私密性的照片。哇，影无敌居然喜欢磅礴形态的女子，太意外了。不过看他生无可恋的样子，应该也是受秦洛因嫁人所刺激吧，这是自暴自弃呀。这一刻宇宙各地许多人都被惊得目瞪口呆，有人在婚礼现场捕捉到一些画面，甚至偷偷录制下来发到各大平台上。这时候许多人都看到应无敌袁世成被莺莺燕燕围着被淹没了。正规的黑雪平台元首平台允许进来拍摄，但是被严厉要求不得偷拍个人隐私，必须很正式才行。但是依旧有小平台的人进行了这种偷拍，对应无敌与袁世成来了一些特写。哎，你们看到了吗？这两人也算是在买醉啊，看那样子生无可恋，自暴自弃，但却甘愿躲在女人的堆儿中，好可怜的。如果被这两人知道，一定大骂，去你大爷的，甘愿躲在这儿吧，自暴自弃是行动不便，行不行？摆脱不了啊。圆圆要去营救他哥，两人感情倒是很好，结果被楚风一把抓住，两个伴郎都给利用起来了，伴娘哪有不利用的。楚风抓住他留在身旁挡酒，负责开道，利用他始魔族公主的身份震慑一些普通的圣女。然后星空中又一次炸锅，许多人热议，哎呀哎呀，快看楚大魔王好正派呀，这么多圣女投怀送抱他都不为所动，躲躲闪闪，太讲究了，不愧是敦厚春山楚神王。哦，以前看来我们真误会楚大魔头了，他的风骨的确不凡呐。一群人赞叹。婚礼现场，欧阳锋、老驴、大黑牛、黄牛等人则在翻白眼，因为他们刚才接到楚风的传音，负责监督偷拍者，同时也在为偷拍者塞了红包，所以才有了他的光辉形象，而不是香艳画面。
哦，快看啊，那不是始魔族的圆圆公主吗？居然相伴相随，跟在楚风的身边帮他挡酒，为他阻拦那些圣女，好认真呐！是啊，仔细看，他还在抱着楚风的一条手臂，这是真正的倾心于他。知道楚风今天成亲了，以后不能在一起，在最后为他挡酒，阻拦那些利人，情深意重。星空中许多人议论，这绝对算是意外，楚风也没有想到，始魔族公主，星空下第十丽人圆圆，抽空看到各大平台上的热议后，气得美眸圆睁，肝火大动，性感妖娆的身躯都在颤抖。他很想说，是楚大魔头抓着我手臂当酒好不好，不是我抱着他手臂，你们什么眼神啊？楚风漫步，手臂上挎着圆圆，路过应无敌、袁世成近前时，微微一笑很灿烂，也略微的倾城。两位慢慢喝，祝开心，我去洞房了啊。哎呦，这应无敌气得捂着胸口，感觉心脏疼，真想一拳轰在那魔头可恶的笑脸上。袁世成则鼻子都快气歪了，同时让他愤懑的是，楚风大魔头居然挎着他妹妹的手臂呢，这是伴娘好不好，不是新娘。同时他还想大叫出来，你大爷的，你要去洞房了，为何还抱着我妹妹的手臂让他跟着一起去呀？楚风，然而他跳不起来，被一群莺莺燕燕淹没，陷入由银熊圣女与黑溪公主等人组成的血盆大口鸡温柔相中。看到了吗，袁世成最后一刻的眼神充满绝望，想要挣扎，不甘心看到楚风大魔王去洞房，看来他对秦洛伊女神的确是用情颇深，最后一瞥还在奋力挣扎呀。星海中正在观看直播的人解读过度，为袁世成扣上了一顶用情至深的帽子，许多人颇为同情。楚风悠然迈步，由伴娘圆圆搀扶向净土深处走去，羡煞一群青年进化者，娶女神也就罢了，还跟伴娘这么暧昧。圆圆心中诅咒，很想打人，更想说他是被动的好不好。大梦净土中，灵山并起，祥光普照，举行婚礼之地曾是诸圣闭关地，除却地势开阔外，景色亦秀美。净土间一株又一株灵树，都是一种结着碗口大的花蕾，五颜六色，晶莹发光，雾丝缭绕，洒落出淡淡的清香。楚风兄久仰，此刻楚风已经向净土深处走去，离开热闹的宾客聚集地，可现在还是被人拦着，有人跟他打招呼。一个白发男子带着微笑向他举杯，并走了过来敬酒示意。此人看起来不足30岁的样子，称得上英武，脸上笑意很浓，只是在讲宇宙通用语时有点生硬。楚风略感意外，注意到这个人的进化层次真的不低，金身级高手，而且身上有一股磅礴能量源。叮的一声，两人碰杯，酒将入口的同时，这个人笑了笑，拍了拍楚风的肩膀，新娘不错，很漂亮。楚风闻听此言，眼神顿时凌厉起来，这是什么话呀？再加上此人是从净土深处而来，那边是洞房方向，他神色略冷。楚风眸子内金色符号浮现，火眼金睛刹那射出璀璨的光束，向前望去。不仅如此，他的嗅觉听觉也全面提升，彻底放开。瞬息间，楚风闻到淡淡的血腥味从前方飘扬而来，同时楚风眸子中神光暴涨，杀气陡升，向这个人轰出一记金色拳意。他已经看出这不是血肉之躯，是一道化身，若非动用火眼金睛，根本分辨不出来。此人在这里拖延时间，再阻挡他的去路。不过看这个人有恃无恐的样子，想来很自负，
真身可能在净土中要得手了。这个人的化身没有跟他对抗，主动瓦解成数百道碎片，化作流光冲向净土。敢这么嚣张，在大梦净土中闹事儿，这个人来历绝不简单，让始魔族公主圆圆都深感震惊。要知道，这可是楚大魔头与排名极高的大梦净土联姻之日，居然有人这么肆无忌惮的来闹事儿，看样子是要针对新娘，先与楚风赶过去，真要是得手，这是何等的令人发指与可怕呢？最为关键的是，净土安排在这里的高手居然没有拦住，有血腥味飘散过来。楚风化成一道金色的闪电，宛若撕裂虚空，让空气大爆炸。他横贯虚空，近乎是瞬移。他速度太快了，追上那些流光，直接绞杀，没有丝毫的停留，而是冲向净土深处，内心非常担忧。他霎时间出现在一座秀丽的神山前，这里有一座宫阙，白色仙雾缭绕，悠扬乐声荡漾。然后楚风看到这里有血迹，宫阙门前更是有一些尸体，让他额头青筋暴跳，勃然大怒。居然真的有人敢搅闹他的婚礼，在这种吉祥与喜悦的盛况下大肆杀人，这是何等的嚣张与冷酷，完全没有将他与大梦净土看在眼里。这绝对是不死不休，在这种大喜的场合下杀人，突袭进洞房中，这是针对新娘而来，即便是换个人，不是楚风也忍受不了这种事儿。若是被那人得手，这将是大恨，奇耻大辱，让一个男人一辈子抬不起头来。圆圆也感觉到敌人深深的恶毒之意，将事情做绝，毫不留余地，比之杀亲大仇，杀身大祸，都有过之而无不及。这些侍女实力太弱，两个老怪物虽然有点意思，但是也不够看，不及杀呀。传讯吧，已经得手。殿宇中有人在说话，带着淡淡笑意，镇定而平和。在地上有一些尸体，其中包括净土的两名老妪，都是金身级的长老。以他们的身份，在这种大喜的日子甘愿屈居这里，只是为了保护秦洛伊，可见多么的重视。楚风，一个渣子而已，也想娶这等国色天香的美人？今晚换个新郎让他看着。这种话语很冷，也非常的恶毒，出自这些人之口，让楚风当场杀气如龙卷风，要扫荡天上的云朵。他站在殿宇门口，无声地出现。一名金身级长老还没有彻底死去，虚弱地喊着：洛音，不要出来！长老！秦洛音果断地扔掉凤冠，手提一口神剑，五色神光爆发，站在新房中，胸部起伏剧烈，轰的一声，敌人出手想要擒住秦洛音，然而那最后的房间却光芒腾起，符文闪耀，早已布置下无比惊人的场域。什么情况？新房有场域？一人蹙眉，接着另一人抬手间画出一只光质化的大手，要将地上的那名老妪拎起来，逼问怎么进去。这一刻楚风爆发了，怒不可遏，感觉自己的杀气都要爆炸了，居然遇上这种让他震怒的事情。他的闪电拳轰开那只大手，同时一道旋风冲起，裹带着负重伤的老妪而回。这是守护秦洛音的唯一幸存下来的活口，其他人都被杀了。房间中共有三个男子，其中一个白发人正是在半路上遇到的那个，这才是真身，之前是化身。楚风身上的大药不少，直接取出一瓶红色药剂给老妪灌下去，当场让他的生命气息强势了不少。他瞬间看透宫殿中的情况，
若非他提前在新房布下场域，秦洛伊都可能遭劫了。此时他杀意汹涌，忍无可忍。楚风，秦洛因叫道，原本是提着剑，绝美面孔上满是肃杀之气，现在一下子柔弱下来，眼睛发红，脸上写满哀伤。侍女与长老都有人死去，让他心痛与愤怒。别伤心，等我处理掉他们。楚风寒声说着，十分冷静。哼，你就是楚风？三人都很吃惊，没有想到他来得这么快。他们虽然之前是言语轻慢，但是真正面对正主时都很郑重，不敢轻视。轰的一声，楚风出手动用大雷音呼吸法时，体内雷音爆开，响彻宫殿群众，动用大日如来拳直接就轰杀了过去。现在他不想说什么，只想杀人。幸亏秦洛因无事，不然的话今天他与大梦净土就成笑话了，这些人太可恨。而且他相信不止这三人，还有同伙，刚才他们认为得手时还曾向外传讯。一刹那间，宫殿爆碎，除却秦洛因的房间外，整座巨宫都炸开，化成齑粉，可见碰撞的能量多么的强力。因为原本这里也有场域守护，只不过没有新房布置的厉害。楚风目射神盲，他立刻意识到这可能是外宇宙来人，因为他们虽然在金身层次，但是体内有亚圣本源气息，这跟一月前他杀掉的罗尚路数很相近，颇为相似。一人持刀，看起来是天神刀的路数，劈向楚风的头颅。另一人持长矛，直接向楚风胸膛刺来。最后一人挥动金色掌翼向前拍击，并高上去。白发男子低吼，感觉棘手。三人同时出击，居然没有立刻压制楚风，而是被他的拳光笼罩。这种光如雷霆轰鸣出声，虚空都在颤栗。哪怕他们有部分亚圣本源，都倍感吃力，让他们悚然。你们只是狗腿子吗？也敢来坏我的婚礼？都给我去死！楚风现在很愤怒，只想杀人。他想尽快的结束战斗，立即展现最强姿态，体内隐约间浮现秩序符号，有神脸在激射，俨然要与亚圣比肩。后方远远震惊，这种手段果然可怕。楚风大魔头远超同代人不是没有道理，居然已经走到这一步。砰的一声，手持长矛的人被打得兵器碎成七八节，矛锋都倒飞了回来，刺进了自己的胸膛。当然这还不算完，他被楚风的拳光笼罩，瞬间解体，白骨块与血液横飞，直接毙命。此刻的楚风真的宛若大魔王，冷酷无情。大日如来拳再出，如同一座金色的神旗出手，一拳要轰碎乾坤。两个人就是你的榜样。我们来自混沌宇宙，楚风有话好说。这次来的可不是我们一方势力，三尊小圣亲临，与内无敌。这人说道，倒也配合。你可以去死了。楚风说道，向前逼去，盯着白发人。不要，我们可不是随从，我们是一位小圣的兄弟，不要杀我。他们都在净土中吗？是的。接着，楚风又问了一些问题，此人眼神闪烁，不怎么配合。那留你何用？楚风出手，咔嚓一声扭断他的脖子，并且一直点出，雷霆轰鸣，灭其魂光，打了个形神俱灭。既然来人都在净土中，他就不担心找不到。火眼金睛之下，任何亚圣级的进化者都将无所遁形，都能被找出来。楚风杀气腾腾，这一刻他愤怒了。我倒要看一看你们强到何种程度，敢这么恶毒坏我婚礼，还想换新郎这般羞辱我。全部打爆。
楚风杀气腾腾，这一刻他愤怒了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你不要露面，让我先看一看这群人会霸道到什么程度，不亲自灭他们，难以出心头的一口恶气。这群人太阴毒了，居然敢这么针对他，若非他布置的场域了得，今天的后果绝对很惨，不堪设想。楚风让圆圆陪着秦洛伊，同时让他们照顾老玉，跟着他一起离开了这里。他衣袂战斗，不沾一滴血液，但是整个人的气质完全变了，不再带着微笑，而是很严肃，要去杀人。楚风脸上没有了笑容，看起来很平静，但是眼底深处十分深邃，酝酿着暴风骤雨。他去而复返，回到前方热闹之地。秦洛因在中途时进入一片竹林中，被楚风用场域保护起来，要他暂时不要露面。一位老者惊讶，哎，楚风兄弟怎么去而复返？同时眨眼睛在取笑他，不是要去洞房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嘿，兄弟，你行不行啊？啊，不是肾虚了吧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大黑牛喝醉了，满嘴酒气，此时叼着一根大雪茄，晕乎乎就过来了，嘴上说话一点也不避讳。楚风原本一脸严肃之色，带着杀气而来，结果一下子被他给冲淡不少，真想按住他的牛头扔进前方的大湖中。楚神王，你不是说春宵一刻值千金吗？怎么没有入洞房？难道想我们了？嗯，一个性感妖娆的圣女调戏，眸波流转，藕臂白皙，蛇腰纤柔，在那里扭动着过来。一群青年男子，各族的翘楚则眼中露出异样之色，都很期待，无不希望出现什么变故，最好楚大魔头无法入洞房才好呢。同一时间，宇宙各地正在观看直播的人也都讶异，露出希冀的神色，因为秦洛因的拥趸太多了。真开心，楚大魔头没有去洞房，难道发生了意外，跟秦女神吵起来了，所以将她赶出来？我很期待啊，这场婚礼千万不要继续下去，真不想我心中的女神羊入虎口。星海中比婚礼现场还热闹呢，无数人惊讶，瞪大眸子等待最新结果。现场楚风微笑，这么多宾客都在，我怎么可能提前去洞房？刚才喝酒太多，去醒一醒酒。这样啊，既然如此，咱们接着喝。一群青年顿时来了精神，原本都喝多了，还想拉住楚风将他给灌醉。别说他们，昆仑的一群大妖、老驴、东北虎、敖王等人也都喝得醉眼朦胧，那千年陈酿让人受不了，万年王酒稍微舔上一点都醉人，现在再指望一群大妖帮忙挡酒，那肯定不行了。兄弟，你这是自投罗网啊，一会儿非得被这群王八蛋给灌趴下不可。东北虎此时喝得太多了，一手拉着九命猫族的圣女，一手还在搂着金狼圣子的脖子呢。金狼圣子气到不行，你这头色虎撩猫族圣女也就罢了，为啥还搂着他不放呢？差点就要拼命了，若非霸身体在虎视眈眈在盯着他，他绝对不能忍。出什么事了？黄牛上前小声问道，他没怎么喝酒。与此同时，少女西也凑了过来，莹白而绝美的脸蛋上现在红扑扑的，打着小酒嗝，慵懒而娇气，星眸朦胧。欧阳锋满嘴酒气，但也一直很谨慎，看着楚风十分警觉。楚风暗中严肃地传音，告诉兄弟们都给我醒一醒酒，戒备起来，一会儿我要杀人，别让那群阴损之辈趁乱伤到我们的人。然后他转身离去，金色符号在眼底最深处浮现，他动用火眼金睛在人群中扫荡，
要将那心怀歹意的人都找出来。他内心杀气澎湃，恨不得立刻毙掉那怀着恶毒之意而来的域外小圣。这一次居然敢这么针对他，毒辣而阴损，同时也飞扬跋扈的过头了，还妄想坏新郎，辱人太甚。黄牛欧阳锋在楚风转过身躯的刹那就全醒了，迅速通知大黑牛、老驴、敖王以及吴启峰、老喇嘛等人，而少女西则美眸大睁，开始掂量自己的天道伞，四处打量。一群人被通知，楚风的父母自然是被保护的对象。接下来楚风在寻人的过程中也通知大梦净土，简单而明了地说出情况，让一群老怪物怒火中烧。在大梦净土上举世瞩目的婚礼，居然有人强闯新房要对新娘下手，太嚣张了。一群老头子平日修身养性，可是现在也都要炸了。尤其是他们的一位老友、一位同伴死了，被人在净土中击杀，在家里惨死，遭遇横祸，多尔时都恨不得立刻活刮了凶手。这里是大梦净土，不是域外，你混沌宇宙的人再厉害，顶尖强者也过不来，凭什么敢这么肆无忌惮的折辱与杀人呢？若非他们活得足够久远，城府较深，换作旁人可能就炸了，毕竟大梦净土还没有这样被人羞辱过呢。有人在家中杀他们的师姐，还要侮辱新娘圣女，是可忍孰不可忍。一群老怪物不动声色，暗中开始布置与行动起来，发誓要宰了那域外来客，什么小圣在这里张狂绝对不行。当知道楚风要杀人，心有怒焰将喷薄时，净土中的老怪物都120个支持，忽然觉得这个楚魔头很不错。楚风手持酒杯，虽然很多人想跟他拼酒要灌醉他，可是当他露出少许秩序符文后，威压流转时，让一群人心悸，很多人止步。他在这片热闹的地带漫步，专心找人。此地是圣人的闭关地，山峰秀丽，很多座并立在一起，而前方则是广场，非常开阔，宾客正是云聚于此。同时广场毗邻几块药田，虽然有场域封印，但是人们也能欣赏到奇景。芝兰吐翠，圣树开花，摇曳花雨，每一块药田都异常绚烂，五色神光冲霄，七彩光华流转，神圣而有馨香透发场域飘出来。至于广场前方，则是一个大湖，清翠碧绿，如同一块透亮的宝石，折射着晶莹的光彩。湖中各种奇异物种游来游去，有大鱼，有千年的银色老龟，有疑似蛟龙的生物。找到了，楚风持着酒杯在大湖畔发现几人，他的金睛深处符号流转，一眼看透这几人的虚实，有亚圣气息，确切地说他们的体内封印有亚圣本源，跟一个月前击杀的罗尚相似，跟不久前他击毙的三人也相仿，一共六人，其中五人都带着亚圣本源气息，实力强大，不弱于之前的三人，而其中为首者也就是那最后一人，容貌普通，只能算是一般人，但是气质很出众，懒洋洋的，什么都不在乎，坐在绿荫地上对着湖泊潜饮，其他五人都围绕着他。楚风感觉到这个人很危险，这是他第一次察觉到一定的威胁，不客气地说，他打遍同代人，现在很难遇到对手，而现在他终于觉得出现了值得他全力以赴需要认真搏杀的任务。不过他也惊怒，这样一个强大的域外来客很有可能就是针对他的人。三位小圣，想来这就是其中之一了。楚风很自然地走过，没有惊动他们，开始寻找另外的两批人。入众多宾客间，
其中一人嘴角露出一缕嘲弄之色，是很强，但是也很蠢，自己的新娘今夜就要入别人的洞房，他还不知呢。显然，信息不对称，他们只得到白发人传回来的得手的消息，以为掳走了秦洛伊，没有接到后面的讯息，那三人便被杀。楚风看似路过，但是精神意志高度集中，一直在关注他们，哪怕进入人群中，不断有人想上前敬酒，他也在注意那六人。现在他以强大的身觉关注，隐约间听到那人的声音，脸色顿时阴沉下来，果然就是他们。域外来了三位小圣，另外两批人都不需要找了，已经可以确定对他心怀歹意的就是这第一批人。当然，楚风也得弄清楚另外两批人的动向，这才能放心。湖边，绿荫地上又一人开口，要我说直接上去将他打残，踩在脚底就算了，还这么折腾做什么？敢杀我混沌天神宫的人，真是个不知死活的东西。不用多想，他说打残并踩在脚下的人是楚风，这群人怀着最大的恶意而来。此时楚风在人群中没有走远，密切地关注他们，哪怕人声鼎沸，他也模糊地听到他们的谈话声，说一细节他全明白了，这是来自混沌天神宫的人，是一个月前被他轰杀的罗上的族人。湖边又有一人开口，呵呵，直接碾死的话跟踩死一只臭虫有什么区别？不折腾他一番，怎能让他体悟到无边的痛苦？需要让他撕心裂肺才好。嗯，从新娘下手，然后再去动他父母，正好那两人也在现场，让他痛不欲生，悲苦万分。不错，罗尚是我族的核心子弟，是我们的堂弟，凭阴间宇宙一个土著也敢张扬而肆无忌惮的击杀，他活腻歪了，我们要让他百倍痛苦而死。楚风立时明白，这些人对他敌意为什么这样浓，因为地球本就跟阴间宇宙的天神族是死敌，差点将之灭掉，而他更是杀败天神族年轻一代的神子等人，一个月前又毙掉域外混沌天神宫的罗尚，这仇自然结大了。天神族找我麻烦时，我是堂堂正正跟你们对决，毙掉对手，现在你们敢这么对我下阴手，要付出代价。楚风目光冷厉，湖边一人问道，小生，对那秦洛因可满意？现在估计已经送到你的房间了。很满意，称得上是风华绝世。为首的年轻人终于开口，他容貌普通，但气质不凡，带着淡淡的笑意，像是对什么都提不起兴趣，一副懒洋洋的样子。所谓小圣，便是混沌天神宫这一代最强大的传人，无出其右者。而在混沌宇宙中，他们这代人中被尊为小圣的人不多，没有多少个。那就好，小圣满意，作为堂弟我等也就放心了。一会儿让那楚风去发呆发傻吧，洞房花烛夜没有新娘这个乐子就大了，看他如何气急败坏与收场。而等小圣休息好，天明之后再去找他，告诉他真相，同时扼杀。这群人是很恶毒，这若是付诸行动并成功，对楚风的打击自然是巨大的，是平生最大的羞辱。楚风眼底深处宛若万年寒冰，他真的动怒了，恨不得立刻杀绝他们，从未有一刻这么的想杀生。不过他克制了，不着痕迹地离开这里，在人群中寻找其他族的另外两位小圣，必须得掌握动向，避免有意外发生。终于他探查到了，另外两批人也在饮酒，很超然也很自恃，虽然扮作普通宾客，但是却不允许外人打扰。
楚风心中有数，知道他们在哪里后已经留心，而后他直接向着混沌天神宫的六人那里走去。这六人太恶毒了，他一刻也不想耽搁，要立刻诛杀。当看到楚风走来时，其他人自然敬酒，唯有这六人都带着笑，一副很超然的样子，懒得搭理楚风。直到他临近来到湖边，六人确定他主动上门是冲着他们而来，这才放下酒杯盯着他看。楚风，恭喜啊，新婚大喜之日。新娘真是水嫩，很不错。一人开口，脸上带着很浓的笑意，眼底深处有讽刺之意。如果不知道他们是谁，不了解他们恶毒的念头，可能就忽略了他们的言行与举动等。可是楚风知道他们已经洞彻究竟，现在听到这种话语，自然知道他们的歹毒之意，也能听出这是讽刺他呢。说新娘水嫩与不错，其实带着深深的恶意。六种人，另一人开口：楚兄，我来敬你一杯，不过你可别喝太多啊，当心新婚之夜做不成新郎，这里有很多人虎视眈眈呢。他眼底深处也是嘲弄，但掩藏得很好，不了解内情的人自然听不懂他话语中的问题。可是楚风明白，很清楚怎么回事，可以体会出他满满的恶意，还有不揭开真相前的自以为是与兴奋。楚风微笑，牙齿洁白，泛着光泽，他看起来非常的灿烂。招待不周，你们喝的还算畅快吧？很畅快，很开心。六人中几人都在大笑，他们越发的放肆，甚至脸上都露出些许破绽，有轻蔑与鄙夷，认为楚风现在还什么都不知道，新婚妻子已经被抢走了，还要向他们敬酒。既然喝得畅快，那就上路吧。楚风根本不是敬酒，而是将一杯酒水猛然泼在最前方两人的身上，刚才也就是他们在暗暗的讽刺与嘲弄楚风。与此同时，楚风第一时间出手，雷霆般的轰杀，周身金光万道，运转道隐呼吸法，催动闪电拳，带着一股魔性，神威惊世。一拳而已，将那脸上带着笑容暗自揶揄楚风晚上做不了新郎的男子给轰杀，令此人当场就炸开，化成一团血雨与碎骨。还有你，楚风一拳轰出的刹那，整个人都斜飞向前，凌空一脚踢在那个夸奖秦洛因水嫩与不错的男子脸膛上。此人是嗷嗷惨叫着，嘴巴炸开，脸膛瓦解，接着头颅与身体轰的一声四分五裂，惨死当场。那位小圣反应迅速，浑然挥拳，拳头如同一轮金色的大日般威压天地，震撼人心，让附近的许多人都颤栗，要跪伏下去。他去轰杀楚风，阻挡其下杀手。给我滚！楚风喝道，凌空而起，一脚向着此人踏去。净土中，秀丽山峰起伏，奇花异树很多，土峡纳瑞，更有巨大的湖泊湛蓝而晶莹，飘起如同仙岛云霞般的雾气。谁都没有想到，在绿荫地畔的澄净湖泊前会发生激斗，太突然了。最为关键的是，其中一人是新郎，战气澎湃，散发惊人的光束，凌空而起，已经大开杀戒。就在这短暂的瞬间，楚风一拳一脚而已，就已经轰杀两大高手。正常来说，这种体内蕴藏亚圣本源的进化者非常可怕，阴间宇宙年轻一代想杀这种人物太难了。然而楚风一记闪电拳，电弧万道，宛若打碎虚空，望穿永恒。在可怕的金色拳印下，那人炸开，同时楚风还将另一人活活踢爆，雷霆之威，含恨出手。
直接让那人血染草坪，让平静大湖浪涛击天，这才是起手式。楚风的战斗才开始，根本没有完结，人在半空中就已经被那位小圣盯上轰了过来。不得不说，来自混沌宇宙中的这位小圣太可怕了，举手投足天地颤栗，四野的灵山都在摇动，巨石翻滚，而广场的地面以及近前的草坪都出现裂痕，这个人散发的能量实在过于恐怖。砰的一声，他的拳头跟楚风凌空踏过来的右脚撞在一起，简直像是彗星撞击大地，散发着惊天动地的光芒，最后坠毁，毁灭性气息爆发开来，横扫十方。第1160集。不得不说，宇宙外的小圣太强大了，周身都在喷薄神光，如同火焰在跳动，那是最为炽盛的能量，旺盛而骇人，将他全身笼罩，他像是一轮骄阳。此刻在大碰撞中，他在倒退，地面哪怕有场域也被他踩得爆碎崩塌，同时他透发出摄人的气息。而楚风人在半空中也在横飞，他第一次这么吃惊，自他出道以来，在年龄相仿的人中还没有遇到过这么可怕的对手。他在向后倒飞，脚掌剧痛，血液流动不畅，骨头宛若折断了一般。瞬息间他改变呼吸法，运转少女溪传给他的不死鸟族的残缺呼吸法，对应他目前的境界足够用了。一息间，他周身赤红光芒滔天，尤其是脚掌那里火红光团刺目，像是岩浆在喷涌，火光激荡，澎湃开来，能量起伏。接着他的身体发出噼啪之响，那骨节在移动，周身光华大作，仔细看，他宛若被包裹在火红的岩浆中。不死鸟族哪怕是在阳间也是最顶级的种族，俯瞰洪荒大地，无惧任何族群的挑战，族内有活得无比久远的大能坐镇，该族的呼吸法最适合疗伤，无与伦比。刹那间，楚风脚掌的血液就通畅了，就是血肉与骨头上的略微损伤也恢复彻底好了。但是楚风却神色凝重，纵横各地，哪怕进入宇宙，他还是第一次这么被动，一击而已，险些吃大亏。楚风，你敢杀我的人？来自混沌宇宙的小圣罗雍收起懒散的笑容，气质彻底变了，脸上带着杀机，整个人不再懒洋洋，如同一柄出鞘的神剑，金光万丈，锋芒毕露，刺得许多进化者汗毛倒竖，不断倒退。事实上，刚才已经有不少人受到冲击，被这对决的两人的威压所慑，躯体发抖，有些人已经栽倒在地上。原本人声鼎沸，婚礼上到处都是拼酒的，来自宇宙万族的宾客都是实力不凡的进化者，而现在安静了，所有人都呆住了，谁都没有想到婚宴上会有流血冲突，而且是新郎出手，杀气弥漫天上地下。你算个屁呀！我不仅要杀他们，还要灭了你。楚风开口，他心中有一团火焰，焚烧起来后与魂光共振。今天他动了真怒，这群人过于阴损与歹毒，唯有杀个干净，才能出一口恶气。他不是一个嗜杀的人，但是今日遏制不住，这群人太过分了，怀着满满的恶意而来。湖畔跟小圣罗雍站在一起的另外三人大叫，四弟无弟，眼睛早已赤红如血，现在想要挽救都不能，那两人被楚风打爆，只剩下血与骨。楚风，你算什么东西，敢杀我们的人？其中一人大叫，平时高傲在上习惯了，根本接受不了这个现实。
他们原本是为找楚风的麻烦而来，想要猫戏老鼠般折磨与羞辱他，最后将他修理残废后再一杀了之。怎能料到开头就这么不顺，甚至可以说凄惨。他们的堂弟一下子死了两个，被楚风一拳一脚就打爆，死无全尸。兴师动众而来要戏谑楚风，结果被反杀。没什么可说的，我亲手毙掉你，没有必要慢慢折磨你了。渣子，你在我眼中什么都不是，给我死！小圣罗雍不过是普通的容貌，但是现在却气质出众，如同一杆可以刺透天穹的神矛，金光撕裂一切物质，太凌厉了。在他的周围，那些草木炸碎，那些景观石足有数十上百吨重，现在全都在他四周漂浮起来，而后也爆碎。一种无形的立场缭绕在他的四周，气息可怕。究竟怎么回事？到底因为什么？附近许多人惊疑不定，纷纷地向后跑，因为罗雍表现出来的能量太吓人了，谁在近前谁倒霉，会遭池鱼之灾。各族的民宿还有那些圣子神女都惊诧莫名，根本不了解情况，完全不知道怎么回事。现在唯有黑雪平台、元首平台最为惊喜，激动与兴奋都颤抖，这对他们来说是最好的素材，足以引爆眼球。试想在这种举世瞩目的婚礼上，楚风大魔头杀气无边，跟一个无比可怕的神秘强者对上，打生打死，没有比这更劲爆的新闻了。一时间各大平台所有天眼都对准湖岸边，捕捉场中央的两人都意识到有惊世风暴要席卷各地。这群孙子都是哪里来的？大黑牛现在还没有彻底醒酒，嗷嗷一嗓子打破宁静。儿啊，他大爷的，我兄弟大喜的日子你们也敢来搅闹，其心可诛啊。老驴也满身酒气地吼道。在他旁边有一位圣子提醒，是楚风杀人，一拳一脚而已，连杀两大高手。老驴无言，但很快又反应过来，可想而知将我兄弟气成什么样子，这群军陀的肯定做下人神共愤的事儿，必须得诛杀。现场不能平静，仅参加婚礼的种族数目就过万，就更不要说具体人数了，无边无言，全都议论，紧张而密切的注视场中。宇宙中观看直播的人现在几乎炸锅，起初所有人都瞠目结舌，然后各方巨震，宣沸声响彻云霄，发生在各处各地。劲爆消息，楚风大魔头的婚礼生出巨大变故，这是来抢婚的吗？绝对不简单，敢强势找楚风的麻烦，这些人好强，没看到吗？让楚风眼睛都红了，可怕呀。你们没看到吗？刚才楚风与那人对决没有占据上风，最多平分秋色，来人简直是恐怖到邪门，太厉害了。星空中出现巨大的风波，原本举世瞩目的一场婚礼现在依旧在直播，但是人们关注的已是战斗，许多人都很兴奋，看热闹的不嫌事儿大。大梦净土，湛蓝湖泊畔，楚风，你给我去死！罗雍大步向前，平凡的容貌在其强大的气场下也显得不凡了，周身皮肤金黄，毛孔喷薄炽盛的能量光芒，他如同天神下界，龙行虎步，震慑各族强者。楚风凌空而立，杀气更为浓烈。死的是你们，一个都走不了，我管你们来自混沌宇宙还是阳间，敢搅闹我的婚礼，那就不死不休，都去死。他再次出击，向下俯冲，同时间罗雍抬手，一只金色的手臂浮现，足有上百丈长，探入虚空中，足以轻易地撕裂大山。楚风站在高空中，
抬脚向前猛烈踏去，符文等画出一只大脚，同样为刺目的能量所化，震耳欲聋，天穹都在颤抖，像是两尊神奇隔空一击，天宇都跟着颤栗，地表崩开，乱石冲天而上。至于湖泊中，更是惊起滔天大浪。杀我堂弟，你还敢逍遥法外？我要用你们一族的血祭奠我族核心子弟。小圣罗雍声音低沉，但是却带着强大的威压。楚风知道，他说的不仅是刚才的两人，还有一个月前的罗尚。小圣罗雍拔地而起，如同一条史前时代的蛟龙，满身符文要撕裂虚空，游遍宇宙。他直接就冲上来要杀楚风。杀我族核心子弟还想蒙混过关，你太天真了，死不足惜。罗雍说着，在他肩头浮现一只小猴子，居然是实质的，只有眼睛是血肉，很可怕，双目一只漆黑，一只煞白，透发出黑白两道光芒，很恐怖。天生的生灵，阴阳猴，居然有这种东西。这时雅仙族一个老怪物心头悸动，感觉汗毛倒竖，这可是一种神异的生灵，成长起来后绝对是神圣。